嗨，大家好，我是浩，今天要来讲一个在日本的都市传说。在昭和初期，日本青森县一个名为三泽村的村庄发生了一起惨绝人寰的屠杀事件。某天，村内一名21岁男子突然的发狂，他在2个小时之内拿着猎枪和日本刀杀光全村的33个居民。犯罪后，男子也跟着饮弹自尽。屠村事件发生后，当时的政府打算隐瞒此事，秘密的将三泽村所有记录清除掉，从青森县的记录中除名，从此再也没有人能够找到三泽村这个地方。虽然地图已没有三泽村，但废弃村庄内的建筑物与残留的血迹仍然存在。由于冤气太重，因此被人称之为恶灵之村。相传进去的人都无法再出来。日本维基百科曾经整理出三泽村的特征，而进入三泽村入口的道路会设置一个木牌，写着从这里进入的人无法保证性命的安全。除此之外，还有一座鸟居和一个类似骷髅的石头，但这终究只是个都市传说。实际上究竟有没有三泽村这个地方呢？富士电视台虽然多次制作特辑，却始终没有确切的答案。由于地图上不存在三泽村这个地方，文献也没有屠村相关的记载，因此很难断定这是真实发生过的事件。不过由于这起事件与1938年发生在冈山县的金山事件极为相似，时间也吻合，因此普遍被认为是这起都市传说的雏形。金山事件发生在日本冈山县被围村，凶手是一名年仅22岁的男子都井入雄，在1938年5月21日深夜独自一人屠杀全村，造成30人死亡，3人轻重伤。随后都井与附近山上饮弹自尽，在身旁留下了一封遗书，并且家中也留有2封遗书。从受害者的说辞以及遗书中，终于拼凑出他杀人的动机。那我们先来谈论一下这个人的背景。都井在1917年出生于冈山县，他出生不久后，父亲就因肺结核离开人世了，留下都井和姐姐2人。在他6岁时，迁回了祖母的故乡被围村，并由祖母一手抚养长大。祖母非常溺爱都井，时常让他待在家里来陪伴自己，甚至不让他上学。但都井终究需要上学的，因此他比其他同龄小孩晚了1年才就学。幸好他在学校成绩优异，是为村中的神童，只有在体育方面的成绩不佳，学习中几乎有1/3是缺席的。因为祖母经常以各种理由让他请假在家，导致在学校根本没有什么朋友。不过他课业很好，小学毕业后顺利的进入高等科就读，老师也希望他能够继续就读中学校，以便之后考上大学。但这样的决定却遭到祖母的反对，说道，如果都井读中学校就要去住宿舍了，这样我会很寂寞的。而从小跟祖母相依为命的都井也因此放弃了中学校的机会，失去了离家跟社会化的好机会。高等科毕业之后的都井与其他年轻人一样夏天工作，不料却在这年他感觉到胸痛，检查后确定得到结核性胸膜炎。他意识到父母也是因为肺结核过世的，那相信自己也活不久了吧。得病后的都井越来越厌世，跟自己最好的姐姐也离家嫁人的，家中只剩下控制欲强大的祖母。他也被医生嘱咐到不能夏天工作，需要好好的休养。没事做的都井每天都闲散度日，有人说他去补上补习学校，也有人说他正在准备考大学。但不论如何，他都渐渐的在疏远与人的交流，慢慢将他带到扭曲的人生。然而这一切到征兵的那一天变得更加严重了。1937年正值日本战争的盛期，但当时候的人们看来，只要能够代表国家出征是多么荣耀的一件事啊！而想要从军就必须经过严格的健康检查，最终的结果还会分级，分级总共会有5种，甲、乙、丙、丁、戊。然而杜井被军医院诊断出患有肺结核，分类到了丙级，是无法上战场的。晴天霹雳之下的都井请求军医重新检查，却被训斥居然敢怀疑日本大帝国军医的能力。在当时日本军医具有相当大的权威，都井知道大概也没有误判。事实上他多次看过民间的医生，也皆被诊断出肺结核，
只是他难以接受，于是从此一蹶不振。由于肺结核是传染病，在当时几乎可说是不治之症。消息传开之后，村内的人都避之唯恐不及，能跟他交往的女性也断绝往来，嫁与他人。从天堂坠落于地狱的都井，感受到村人的冷漠与无情，这种受人鄙夷的滋味让他逐渐走向了极端，更何况是从小被誉为是神童的都井。他这一年先是取得了狩猎执照后，又向友人购买了对猛兽用的十二号口径五连发的白狼尼温彻斯特 M1897 泵动式散弹枪。都井将枪藏在阁楼的茶箱之中，并且每天带着枪站上练习。也因不是在晚上，导致村内的居民个个人心惶惶。而就在某天，他为了治疗祖母的药，把药放入汤中的这一幕被祖母瞧见了。祖母以为他是要毒杀了自己，于是报警。警方来了之后，认为此人非常的可疑，就将他的猎枪、日本刀、短刀、匕首等全数没收，也吊销了狩猎的执照。这次的事件可说是屠村的导火线，全村的人都远离他就算了，连祖母都怀疑自己。于是他便开始展开屠村的计划。他后来又透过其他的管道取得猎枪，并从刀剑收藏家那里取得日本刀。在犯案的前几天，他便开始写遗书给姐姐，接着仔细端量村庄的地形，甚至还亲自骑脚踏车测试村民逃走到最近派出所所需要的时间。1938年5月20日下午4点多，都井先中村内的电线切断，由于当地停电算是非常的频繁，所以不宜有他的都纷纷提前上床睡觉。这时都井用头巾在头上两侧各绑着手电筒，腰上绑着日本刀跟两个匕首，手持改造的九连发百狼尼猎枪，口袋塞满100发子弹，身上背着装满100发子弹的布包，脚上穿着名为地下足带的二指胶鞋，身穿学生制服挡着绑腿，看下半身就以为是帝国军，而看上半身又会以为他只是普通的学生。准备出击的都井这时想到因为患病被村内的指指点点，又被女生给拒绝，就觉得这些人都没有活下去的资格。但在复活之前，他还有一件事要做。都井走向家中六叠的房间中，用斧头将祖母的头给砍了下来。而痛下杀手的原因是因为如果自己先死，留下祖母独自一人太过残忍，不如就帮他先解脱吧。杀了祖母之后，都井先到了北边的岸田胜家，用日本刀杀害了岸田太太以及两个小孩，又到了西川秀司家，用白特林猎枪杀害了西川太太。由于是用猛兽的打母弹，所以西川太太胸口上有个鸡蛋大的伤口，内脏分散四处，西川秀司跟两个女儿也遭到了杀害。陷入黑暗的被围村这时一直传来哭喊声以及间歇的枪声，已经成为了炼狱。但他并没有杀害所有人。根据幸存者的说法，都井对没有说过他的坏人只是凝视着，并没有开枪。另外一户的主人向他求饶：“我们绝对不会向外通报，请放过我们吧。”都井则回答：“你们还真是爱惜性命吧？好，就放过你们吧。”随后径自离开。都井花了约2个小时屠杀了11家，其中3家被灭村，4家仅剩一人幸存。其他幸存则是原本就不在家，或是听到枪声后立即逃跑。最后他来到一户人家借纸跟笔，这家人原本吓得不知所措，不过都井看到这家人的小孩曾听他说故事，于是便说道要好好读书，将来做出事业来，之后便离开了。都井拿着纸跟笔来到附近的山中，写了一封遗书，大意是说他选在这天作案的原因是因为今天是曾经和他交往的女性嫁给别人后回来省亲的日子，不过他最想杀的这个女人却给逃了，于是他将收容那女人的一家人全给杀了，并且对姐姐以及祖母感到抱歉，也表示自己在患病后被世人给排挤，社会不应该对待这样有难的人们。最后写道：“就快要天亮了，死吧。”随后都井脱下鞋子，对着自己用右脚的拇指扣下扳机，结束了自己的一生。事件发生后，都井家经济也被村八分。他们认为都井家的人一定都知道都井所计划的事。看来都井最后虽然报仇了，
但对于家中其他亲戚却是更加的受苦了。而尽管当时日本对于这起事件没有大篇幅的报道，但对于后续社会影响可是非常大的，至今都还是会有许多人讨论金山事件。多井是如何从温文儒雅变成了杀人恶魔，又是如何在杀人的过程中放过那些没有欺负过他的人，又或者是案发后还挂念姐姐跟祖母的那个心境，这些都是后人讨论的话题。如果他的病自始至终就没有得过，又或者如果自己能够再坚强一些，也许事情就不会发展成这个样子了吧。那如果喜欢我们影片，记得按赞、分享及订阅哦。那有想看到我们其他影片的话，欢迎点击右方的两个推荐影片。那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